大家好，我是中医老马。咱们咳嗽的患者逐渐的增加，说这个咳嗽是怎么产生的呢？中医认为五脏六腑皆令人咳，但是其病位在肺。这咳嗽的发生是什么原因引起的呢？中医认为肺气上逆，气冲生门而作咳。那么什么原因会引起这个气冲生门而作咳呢？首先就是肺的主要功能是主宣发速降，同时呢主朝百脉调水道。当宣发速降的功能失调而气冲生门而发为咳，那么我们怎么解决呢？那么一定是利肺平喘止咳。有的时候我们会表现出我们有痰，有的时候呢我们会表现成无痰。中医认为脾为生痰之源，肺为储痰之器，当痰湿之邪上自于肺，而影响了肺的宣发速降，肺气失宣，上冲生门，发而为咳。而这时候的咳嗽呢就会多痰，咳嗽又痰多，说治病要求其本，其本在哪呢？一定是肺脾气虚，脾气虚生痰，肺气虚储痰，痰湿呢组织肺的气机，宣发速降失调而引起的气冲生门而发为咳。那么我们就健脾益肺，止咳化痰，就很好的解决咳嗽痰多的症状。下面呢我通过一个患者的病例给大家讲一讲咳嗽痰多用是什么。这个患者呢是一个65岁的慢性支气管炎的患者，每年的冬天呢一冷就会出现咳嗽痰多，甚至会发为喘。但是今年呢他咳嗽痰多而喘的症状呢不是特重。这个患者呢作为65岁得慢性支气管炎呢现在也很少了，因为他必定小的时候呢居住在农村，生活条件呢不是太好，农村的住房呢的保暖相对比较差，因为肺为焦脏，气味在上，最容易感受风寒之邪。但他来的时候呢也没有多少表里见证，只有胸闷、咳嗽、痰多，舌苔呢是一个白腻的，白腻代表有痰，稍微有寒，是一个什么脉呢？滑而且稍微紧，就说呢有寒痰。那么我们怎么来解决呢？就是温肺以化饮，同时呢健脾呢以益肺，而且呢要止咳以化痰。健脾益肺我们就用六君子，另一个概念呢这里边加止咳化痰的。止咳的呢我们一般的就用杏仁这味药，另一个概念加我们的百部，用蜜百部以止咳化痰。另一个概念由于它有一定的寒象，所以说呢我们加了干姜。所以说简简单单的这个患者呢用了1个月，症状呢就缓解了，他这个慢性支气管炎的症状呢也得到了很好的解决。所以说中医治病贵在求本，而本呢一定是唯一而无二的。说这个人呢脾肺气虚，流痰浮饮，而受外邪呢引发肺的宣发速降失功，而形成了咳嗽有痰，那么我们就解决它就可以了。这个咳嗽痰多的患者的病例呢就给大家分享到这。如果大家还有其他的问题呢，请在评论区留言，我会给大家一一回复。